哮喘患者是不是需要终身用药？哪些患者可以考虑停药？这个是很多门诊患者的疑问。少数哮喘患者达到以下几种标准，可以考虑停药。第一种，哮喘症状，比如说咳嗽、喘气以及肺功能完全正常，超过半年以上，可以考虑逐渐减量，但是不是一刀切完全停掉，是逐渐减量停掉。比如说原先1天2次，改成1天1次，再逐渐减。第二种情况，轻度哮喘患者。每个星期气喘的症状少于2次，加重的时候用沙地胺醇急救可以完全控制得很好，可以不需要长期用药。第三种情况，有的哮喘患者是由花粉、宠物或者粉尘等刺激物导致。如果说搬家了或者换一个生活环境，症状立马缓解了，甚至消失，这种情况可以考虑停药。第四种情况，儿童随着年龄增长，病情可能可以逐渐缓解。12岁以上正常消失，30%的患者进入青春期之后可以减药甚至停药，不过依旧需要定期复查肺功能，确认气道炎症的消退。第五种情况，在吸入激素1年之后完全没有症状，同时肺功能正常，可以考虑逐渐减量，每3个月减1次，可以从1天2吸改成1天1吸。减量过程中依旧需要复查肺功能、一氧化氮呼气实验，但是不能减得太快了，容易导致病情反弹。第六种情况，如果哮喘控制得很好，用了吸入激素之后完全没有控制，但是不想用高剂量激素，可以考虑换成低剂量激素，按需给药。比如说加重的时候、气喘的时候临时吸1次，平时不用。但是哮喘患者停药复发的风险比较大，所以停药之前一定要跟医生沟通一下，而且是逐渐减量停药。停药之后身边依旧常备一些急救药物，比如说沙地胺醇。关注我，带你少走弯路。